哎，都不是这张图。对，如果下棋在一些建筑物高的地方，哦，或者朝很多地方，都算是有优势。那位置真的是太小了，看不到。嗯，怎么可能都没人修？好，那就谢啦，感谢新订阅。我是要被订一台啦，我好像没看到人。对呀、啊，哦，怎么这么多这里？啊！没抓到背，可恶！哇，可惜，想到都已经很靠近，我才按的，就没抓到背。对，那个半血的好像不是走这里。哇，怎么敢走那个方向啊？哈哈，被修一台了。我在那个方向。铁祭品。哇，他在对角那边呢。尴尬，远远的。哇哩嘞，他在对角。这台没人修哎。他就是完全没看到我，因为完全从那个窗户看不到，笑死！哦，你说欧巴现在会手抖，让人很中风，是不是？哇啦，被修两台了，救我！野祭品在哪里呀？我没看到，他是我在扭曲吗？这边可能要守这半边了，因为那个进度现在有点差，有点糟。现在，啊，尴尬，因为那边两台这样丢的话，感觉好像不太行。一个快刀。我来被修一台，里面还有一个人。等等，可以试试看，把这挂上去之后去追那个人。我们把快刀叠一下，然后对哦。那只刚好像是往这个方向跑，哎，有，这边有，有人出来。怎么刚好是血祭品？No。哎呦！
没砍到，尴尬。然后现在一个有三只都在这个角落里面。那黑妹蛮会玩的，他蛮会抓那个位置的。他往这边走，这角落有人。OK， 抓到。有一只在这边。剩最后一台了 ，no！ 我觉得他可能会在修这台。也没人修哎、欸，真的假的？哦，他们都先去补血。板子都好不留情哦，板子。瓦兹，哎，不对，这边有一只，OK， 还是砍到血祭品赚，而且他还把那个板下了赚。赚烂了，赚烂了！有、那边有一只，这个应该是血祭品，在这边。哇，砍错人，不是这只，我应该砍的是跑妹才对。应该是要砍这只才对，因为这只有变血祭品。好像只能靠这个连三把它撇回来、欸，不然现在这个情况，我靠连三打回来有点悬。就是只能一直让他们来这边换这样子。Let's go, Tiff. 起驾！因为我带猪头啦，可以用这个方式去让他们一直过来换。因为刚好这三台都靠得很近。有哦，这个好像可以扁哦，这里。八卦这边，我们先去找那个原本那只。的原本那只在那个方向，所以那边有人救，两只在那。但有点太多了。
OK， 剩一只血祭品，然后这时候就可以把这只挂上去，然后去看血祭品的位置。因为我带那个技能可以看到血祭品的位置，友谊天长地久。血祭品，嗯，怎么都没看到位置？它是有扭曲，是不是啊？怪怪的哦，这个人好像有扭曲哦，不然怎么看不到？有哦，在这里找到了。快刀倒了，哈哈哈哈，没砍到，尴尬。有了，飞回来了，哈哈哈，这就是这个张图手半边的厉害啊。而且他这个冲刺真的很猛。对啊，他正常来讲会换人当血祭品，可是我不知道为什么我没看到那个人的气场，我在想他是有可能有带扭曲之类的，还是说他躲柜子啊？有没有可能？哎，不对啊，我看到他的气场啊，那他刚刚可能躲柜子哦。各位，好扯哦。下集怎么那么强？最后一只可以都可以掰得回来，哇！他刚才比中指哎，好凶哦！哇，都三个红配，这么猛哦！哦，没有哎，他有扭曲哎。